Hey, very truly. Maktaba. Home, smooth. 图书馆 Library. Pustakalaya. 图书馆 Maktaba. Home, smooth. Home, smooth. สอนค่ะ Maktaba. Home, smooth. Home, smooth. Home, smooth.欢迎来到格勒大学图书馆，这一次我们来介绍图书馆的网络资料库，请到格勒大学官方网页找到图书馆主页面，对，就是这里。首先介绍 OPEC， 这是图书馆的查找系统，你可以查阅大学图书馆的所有藏书，预览书本的主要出版信息。当然如果你想预订一些书籍，或者为你之前所借的书延期，你需要先登录才可以做到。如何登录？首先请到图书馆登记此功能。欢迎来图书馆。在图书管理员为你登记以后，用户名请输入你的学生证号，而密码在你登记以后图书馆管理会给你看，这样你就可以在网上预订要借的图书。就是这样。接下来我要介绍更重要的资讯，搜索和查阅学术资料，了解学科最前沿资讯，是大学生的基本研究能力。格勒大学当下为学生准备了几个资料数据库，先来看 MyBioScience 数据库。 MyBioScience 是一个付费使用的学术资料平台，用户可以在这里搜索到各类文献、期刊、学术会议记录、词条引用等。还有另外一个重要数据库 Science Direct， 这是一个文本数据库，包含了期刊文章、书刊摘选和同行评议。这两个数据库通过 Easy Proxy 服务，无论是在校园内还是在家里，你都可以进入。怎样登录呢？你需要的是学生证号，如果你是非泰国籍学生，首次登录密码是 CLIRK2024。 作为补充，你还可以浏览 EBSCO 资料库，里面有诸多中英文资料。登录用户名和密码，请来图书馆资讯。这里还有三本格勒大学的学术期刊，研发与创新院的期刊，国际学院的东盟研究期刊，国际中文教学期刊。欢迎各位浏览之余，更期待大家投稿，共建格勒大学的学术氛围。Hello, welcome to Glug Library.